第九局，九局上詹志尧一垒反弹球遭刺杀，林立右外野飞球遭接杀，林志平穿越游击防线的滚地安打上一垒，王伯荣右外野飞球遭到接杀。九局下，桃园更换投手陈宇勋、郭富林、高国庆都敲出外野高飞球遭到接杀，陈崇宇敲出安打上垒，又用补一攻站上到二垒。不过唐兆廷遭到三振，三人出局，比赛结束，狮队3-6不敌桃园。第八局。八局上，统一更换投手赖伯凯，让桃园三上三下。八局下，桃园更换投手林伯佑，让狮队三上三下。Let me go， 桃园总教练洪一中，记者黄志源社。第七局，七局上，亮出局后，王伯荣高弹跳击中投手手套，形成游击方向内野安打。Let me go， 桃园林鸿玉在七局上击出一分打点右外野墙前落地二垒安打。记者黄志源社。Let me go， 桃园林鸿玉在七局上击出直击右外野墙深远飞球，狮队郑凯文来不及接杀，落地形成二垒安打。记者黄志源社。七局下，桃园更换投手吴承哲，代打的陈仲宇一上场就敲出安打，又利用趁船站上二垒，唐兆廷一垒反弹球遭到刺杀，推进跑者站上三垒，陈杰现由击滚地球遭到刺杀，再有一分打点，狮队3-6落后桃园。第六局，六局上，王玉普一上来就对王伯荣投出四坏保送，统一更换投手廖文阳，又对林鸿玉投出触身球。接下来陈俊秀今天第三度获得四坏保送，原队无人出局满垒，廖建富击出一二垒间滚地球，二垒手接球刺杀，带有一分打点，林成飞中外野方向高飞牺牲打，带有一分打点，统一更换投手王敬明解决最后一个出局数。 Let me go， 桃园林晨飞在六局上击出高飞牺牲打， Let me go 攻下第五分。记者黄志源社。第五局，五局上，王玉普出现乱流，陈俊秀先获四坏球保送，廖建富又补上穿越一垒的滚地安打，林晨飞中左外野方向深远飞球形成二垒安打，带有两分打点，并利用趁船攻占上三垒。Let me go， 桃园林晨飞在五局上击出中左外野深远二垒安打，再利用趁船攻占上三垒。记者黄志源社。Let me go， 桃园林晨飞在五上击出中左外野深远二垒安打，再利用趁船攻占上三垒。记者黄志源社。Let me go， 桃园廖建富在五局上回本垒攻下第二分，追平比数。记者黄志源社。第三局，三局上，蓝银伦则击出一垒反弹球遭刺杀，中诚又敲出桃园本场比赛的首安上垒，不过林立却遭到三振，留下一垒上的残垒。三局下，第二局，二局上，统一王玉普先三振掉林鸿玉，接下来四坏保送陈俊秀，廖建富则击出中外野飞球遭到接杀，不过垒上跑者陈俊秀却因离垒过远遭到投手牵制出局，形成变相的三上三下。二局下，桃园王义正回稳，让狮队三上三下。第一局，一局上，统一先发王玉普让桃园三上三下。统一师先发投手王玉普，记者黄志源社。一局下，面对桃园先发王义正，开路先锋陈杰宪敲出三垒车步边二垒安打，吴杰瑞也在补上三垒方向深远安打，送回狮队破半分。不过王义正随后马上用两次三振和左外野高飞球解决，连续解决三位打者，让狮队留下二垒残垒。桃园先发投手王义正，记者黄志源社。先发打序。